谁让你们开的空调？谁让你们开的空调啊？你们都是在仓库干活的，跑到老板办公室来乘凉啊？高总让我们过来的，而且外面很热，40多度。40度，你没到45度，谁让你开空调的啊？你们还到体会享受的，想开空调是吧？想蹭空调是不是啊？也不是不可以，来掏钱。掏什么钱呀？在老板办公室，我们掏什么钱？我跟你讲啊，你啊少拿老板来压我。大夏天的，商业用电，知道吧？电费很贵的，交钱。挺热的还要交钱吗？快点给我交钱！来，每人也不交你，也不要你们拿多，200块钱，快点，动作。一天工资返你200块钱。没有200块钱，那你就不蹭，你去到仓库试试看能不能给你热死。我跟你说啊，热中暑了，你2000块钱你都打不掉，快点，磨磨蹭蹭的你们一个个的。差不多交钱。快点，动作快点。你看你磨磨蹭蹭的，我跟你讲啊，还我100，还还你100嘞。我跟你说，200块钱我都是给你们面子。你我不交，就你啊，你是最难我也搞的。不怕你，我跟你说，我跟你讲啊，你信不信明天我就给你开除掉？开除谁呀？你拿不拿？开除谁呀？怎么了？高总，你看这些人，这些小员工们、小市民们，在这里偷懒，什么意思啊不到仓库里面干活。高总，陈经理来了以后说，外面45度才给开空调，我们开空调，你看上午卸了500箱货，在这里休息一下，中午来了就要交钱，一个人交，他们一个人交200，我没交。你别再乱说话啊！我跟你讲，你可真行啊！你这干了什么事儿啊？我刚从你那办公室过来，你那办公室空调开着呢，都没人还开着呢。高总，我的身份跟他们一样吗？我是领导，我是管理，他们就一个个小市民，你闻闻他身上臭不拉几的，跑到你办公室多影响，对不对？你这个办公室的这个形象呀，你看看这些大老板们一会就过来了。我看你现在是做了主管了，不能体贴员工了，是不是？是我让他们过来乘凉的，他们上午搬了那么多的活，是我允许他们过来乘凉的啊！你那办公室啊，没人都开着空调，他们在这里开着空调怎么了？你还收费？谁给你的胆子啊？谁给你放权了？我不也是为你嘛那个呀，是不是啊？你开空调这不也要电费的吗？我跟你讲啊，公司的钱是赚的，不是省的。再说了，你的这种做法是违反公司的规章制度的。咱们公司是人性化管理的，都是以员工为核心的。你怎么服务他们的啊？他们在这里吹会空调就被你这么对待，凭什么？高总，你不能当着这些小员工面前老是这样讲我，是不是？我也要面子的。你要面子，那你做事的时候你考虑到他们的感受了没有啊？你以前也是员工，有没有人这样对你？把收他们的钱还给他们。拿过来吧，我跟你就你啊，我看好了，明天你就不用来上班了。就你这个坏主管，我跟你说，我也不想跟你干了。行了啊，我跟你讲啊，我就算开除你，也不会开除这些员工，他们都是兢兢业业上班的啊。你在这里倒好啊，你的工资那么高，都是他们创造的，你知不知道？哎，你还要开除他们？我说高总，你脑子今天是不是有问题啊？啊，是他们能给你创造利益，还是我能给你创造利益啊？我跟你讲，没有这些员工的托起，整个公司是没有办法运营的。我们这些领导都属于光杆司令，你知不知道啊？你都不知道感恩呐，你还在这里啊空口说白话。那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马上给我走人，办公室给我腾出来，给他们休息。你让我走，让我走，我跟你说，我早都不想跟你干了。就你这个老板，一点格局都没有，哼，走就走。屏幕前的朋友们，你说就这样的主管真是太过分了，允许他放火都不准别人点灯。你们支持我的做法吗？支持的话，右边不管什么，帮我点播点播。你们几个放心在这里乘凉。这个货车过来之前呢，你们都可以在这里乘凉，不会收你们1分钱。我不可能让你们的汗水在这里变成泪水的，好吧？好，谢谢高总。行，那我还有事先走了。阿姨，对不起。不是你小孩以后走路注意一点，没事没事，赶紧走吧。等一下，小朋友，你是不是有什么东西少了？哎，我的1万块钱呢？你这个钱是不是有急用的？对，我是给奶奶交住院费的。哦，你要到医院里面去？对。哎呦，这么小就这么懂事。等一会儿，干什么呀？你不能走。你看着我干什么？看着你干什么？人家一个小朋友，你也听到了，人家肯定是家庭条件不太好，是不是？自己亲自给奶奶往医院里面去送钱，这个钱你也拿呀？你说话要讲究证据，我什么时候拿小朋友钱了啊？你想让我把你送进去？你把我送进去，你还有理了？我跟你讲啊，你自己做了什么事，你自己心里清楚，赶紧把这个钱拿出来还给人家。你不要在这里多管闲事。我跟你说，有人证明的话，我还给他没关系；没有人证明的话，我跟你说，你吃免费的牢饭。让我吃牢饭，你给我等着啊！咱看谁进去吃牢饭。屏幕前的朋友们，你们大家的眼睛都是雪亮的。你看一个小朋友给奶奶住院的这个钱，他也顺。如果你们能证明的话，右边不管什么，帮我点播点播，我一定要把这样的人绳之以法。